西瓜猪新手钩织教程三。第十一圈，我们还是先钩一个短针，挂上记号扣，下一个针目编织一个短针，编织两个短针了之后换线。先钩一个短针，扯出，总共是编织五个。二，用浅色的线编织五个，然后换深色的线。深色的线，我们先编织两个，然后在下一个针目编织一个加针。第十一圈的加针规律是九个短针一个短针的加针为一组，重复六次进行编织，总共是六十六个针目。第十一圈换色的规律就是先用深色的编织两个短针，然后浅色的编织五个短针，深色的再编织两个短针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这些也是以这些为一组，重复六次进行编织。下一组就是先用深色的编织两个短针，再用浅色的编织五个短针，再用深色的编织两个短针一个短针的加针，这就是一组，大家重复六次自己编织出来吧。第十一圈我们钩好了，直接取下记号扣，做一下引拔连接，然后起立针开始编织第十二圈。第十二圈我们先钩一个短针，做上记号扣，下一个针目一个短针，接着我们换浅颜色的线，先钩一个短针，浅颜色的线我们需要先编织五个短针，总共五个，二三四五，五个短针了之后换深颜色的线，深颜色的线我们需要编织六个。接着大家可以按规律进行编织，除去一开始钩的两针，我们按规律进行编织，用浅颜色的编织五个短针，深颜色的编织六个短针。按照这样一组规律，我们需要总共重复五次，因为刚才重复了一次，再重复四次进行编织，换浅颜色的线编织五个，深颜色的线编织六个，重复五次，最后剩下的我们再另说。大家把这个规律自己编织完，浅颜色的编织五个，深颜色的编织六个，重复五次了之后，我们换浅颜色的线。这一次浅颜色的线我们需要编织六个，然后再换深颜色的线，深颜色的线编织三个。接着第十二圈我们就钩好了，开始编织第十三圈。然后先编织两个短针，我们需要在第一个短针上面给它挂上记号扣，接着换浅颜色的线，浅颜色的线我们先编织一个扯出线。第十三圈浅颜色的我们先编织六个短针，二浅颜色的编织六个，然后再换深颜色的线，深颜色的编织五个。接着第十三圈我们还是按规律进行编织，除去前面钩织的两个深颜色的，接着按照规律就是先用浅颜色的编织六个短针，再用深颜色的编织五个短针，这些为一组，重复五次进行编织，最后还剩下针目我们最后再另说。所以大家自己先把这五组钩出来吧，六个浅颜色五个深颜色，重复五次，我们重复五次了之后换线，用浅颜色的编织六个短针，然后换深颜色的线，深颜色的编织三个短针。第十三圈我们也钩好了，取下记号扣，做一下引拔连接，然后起立一针，开始编织第十四圈。第十四圈先钩一个短针，深颜色的编织一个短针了之后，我们换浅颜色的线，先钩一个短针，扯出线，在第一个短针上面挂上记号扣。第十四圈用浅色的我们先钩七个短针，七个短针钩好了之后换深颜色的线，深颜色的线编织四个。接着我们还是给大家说一下按照规律进行编织，也就是用浅颜色的线编织七个，深颜色的线编织四个，这些为一组，重复五次进行编织，我们已经重复了一次，再重复四次进行编织，最后还剩下几个针目我们再另讲，大家把剩下的自己勾出来。第十四圈浅颜色的编织七个，深颜色的编织四个，重复五次了之后我们换浅颜色的线，先钩一个短针，扯出线，我们需要编织七个短针，二七个短针，然后我们换深颜色的线，深颜色的线编织三个，二三，然后第十四圈我们也钩好了，取下记号扣，做一下引拔连接，起立一针，开始编织第十五圈，先钩一个短针，然后我们用深颜色的钩完一个短针了之后换线，换浅颜色的线，先钩一个短针，浅颜色的我们先钩七个短针，七个短针钩好，然后再用深颜色的编织四个。大家来看一下第十五圈，其实十五圈和第十四圈的钩织方法是一模一样的，大家可以按照第十四圈的那个规律
浅颜色的编织七个，深颜色的编织四个，这一组为规律重复五次进行编织，最后还剩下十个针目。十个针目我们用浅颜色的勾七个，用深颜色的勾三个，这一圈我们就结束了。第15圈和第14圈的钩织方法是一样的，就不给大家细讲了，大家自己把15圈钩织完吧。